谢谢你在我最穷困潦倒的时候跟我在一起，然后因为纵使我有许多缺点，但请你放心，我是不会改的，请你自己习惯。最后想跟你说，反正我也没人要，你也到了快嫁不出去的年纪，我得平平道道的这会吧。那我今天来表演我的求婚，好，求婚开始哦，好，认真的，安怎没哭啊？好啦，与其我想说，谢谢你在我最穷困潦倒的时候跟我在一起，然后与我共患难，自从遇见了你，我的心便只属于你。感谢上天让我在茫茫人海中遇见特别的你，你的到来温暖我的世界，仿佛冬天的温暖阳光照耀着我。我有很多缺点，但你没有过多的埋怨。从今往后，纵使我有许多缺点，但请你放心，我是不会改的，请你自己习惯。最后想跟你说，反正我也没人要，你也到了快嫁不出去的年纪，我得平平道道的这会吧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拜托你了，讨厌吗？怎么啦？这个长辈兄弟姐快点呐！好荒唐的一对夫妻。